兄弟姐妹平安。礼拜天的早晨，我们一起来向在这个能做所有事情的神面前，我们向他献上敬拜。在他没有难成的事，我们一起来唱。芥菜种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的宣告，勇敢向前。芥菜种。芥菜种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的宣告，勇敢向前。在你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 Amen。我们再从头再来唱一次。芥菜种的信心，可以将大山挪开；相信神的应许，可以跨越困难。信心的祷告，神都听见。大声的宣告，勇敢向前。在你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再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 Amen。在你没有难成的事，软弱和忧虑中，你不曾放弃我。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 Amen。你的应许，不论有多少，在基督里都是 Amen。我们现在一起用祷告的心，一起来唱这首歌。主温柔的神灵，让我全心感受，渗透我的生命，赐下平静和安心。你是我心的满足。主慈爱的真理，你荣光照向我，包围我的身体，赐下平静和安心，让我感受你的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声歌唱。
真理。你荣光照向我，包围我的身体，赐下平静和安息。让我感受你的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在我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就在这地献上敬拜。在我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就在这地献上敬拜。在我行走时，在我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就在这里献上敬拜。在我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就在这里献上敬拜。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我们呼求你，阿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地。你闭着眼看侧耳垂听，奉主名的呼求，万民都要来敬拜你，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这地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主，我们同行在你面前，以祷告寻求你面。我们站立所有的恶行，定义单单跟随你。主，我们是属你的子民，求赐下复生的心。我们要回转向你复生，也要看见复兴。我们呼求你，阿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地。你闭着眼看侧耳垂听，奉主
迎你。主，我们同行在你面前，以祷告寻求你面。我们转离所有的恶行，定义单单跟随你。主，我们国家是属于你，求你来掌管全地，愿你来怜悯医治这地，荣耀再次降临。我们呼求你呀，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里，你必睁眼看侧耳垂听，奉主名的呼求，万民都要来敬拜你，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这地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复兴这地，复兴这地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主啊，我们都是罪人，我们在这个世界上都会遇到各种魔鬼的试探。主啊，也求你在这样的情况中，依然赐下怜悯，赐下平安。在这充满谎言的世界，求你垂听我们的呼求，让我们转离我们所有的恶行，单单的跟随你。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来到我们的生命里，求你持续的看顾带领。这样祷告都是奉靠你的名求 ，Amen。请我们依然站立，我们用使徒信经来做我们的信仰告白。请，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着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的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我们现在进行奉献，我们请当值的同工。我们一起来低头做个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在这混乱的世代中，求你赐给我们一个辨别诸灵的恩赐，能清楚地分辨主的灵、人的灵，
自己的灵以及仇敌的灵，并且懂得用信心和爱心来靠着圣灵紧紧地抓住你的旨意来行。我们也就必住在你里面，因为你也住在我们里面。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学习如何面对自己的胆怯以及缺乏信心的时候，能够透过祷告来向你交托寻求，也能够顺服在你为我们所预备的安排的道路中。主啊，谢谢你一直恩待看顾着保守着我们的每一天。我们最后也用你所教导的主祷文，这样同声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别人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报告，可以翻开周报。我们一起来持续为公祷事项有肢体需要代祷的，以及圣诞节期需要预备的事工，我们一起来为这些事情来祷告。我们来看教会消息。第一点，本主日为代降的第一主日，那由松联团契来点燃第一根象征期待以及希望的蜡烛。那凡属上帝圣洁的子民，当警醒等候基督再临。第二点，2025年就明年第一季各团契的活动以及服事安排，请于12月15号提交给干事会诊。第三点就是圣诞节的活动预告。12月15号的礼拜天下午4点到5点半是社区报佳音。那我们要走访中山大同区的英法族后处 B 的家庭。那我们采报名字了，如果要共襄盛举的会友们，请到1楼柜台登记。那再来就是12月22号圣诞节主日那当天，就是第一点是早上是合堂礼拜，那我们9点半开始圣诞赞美礼拜。那天举行圣礼典，那有想要受洗的，请向牧师报名。第二点是下午的圣诞舞会，从2点半开始，那由各团契以及社区联合欢庆圣诞。那我们请力邀福音亲友来参加。第三点是下午5点半是圣诞晚宴以及摸彩。对，那我们欢迎同住的家人以及亲友们一起参加。那我们一样采报名字，那额满就截止。那占位的话，大人的话每位是400元，那未读国小的每人是200。对，那一样到1楼登记。然后最后是也欢迎弟兄姐妹们提供全新的摸彩品或礼金。对，然后就是提供给我们，然后我们来编号以及包装这样子。然后第4点，教会有代订圣诞糕。对，那有2种款式，第一个是大方盒，每盒35，以及圣诞糕，就是有3种口味，那每盒是20。那一样要登记的，一样等下结束后到1楼柜台登记。对，那肢体消息就是吴文崇长老于11月27安息主怀。那我们预计我们在12月7号上午9点，会在景仰楼1楼进行入殓及火化。那当天下午1点半在建成教会举行告别礼拜。对，那要参加的也到1楼登记，然后我们愿主安慰遗嘱。那奉献明细我们请自己看，有误的请到1楼柜台更正。那我们来看今天的圣经。今天的圣经记载在但以理书第9章16到19节。但以理书9章16到19节，我来念。16节，主啊，求你按丰盛的公义，使你的怒气和愤怒转离你的城耶路撒冷，就是你的圣山，因我们的罪恶和我们祖先的罪孽，耶路撒冷和你的子民被视为的人羞辱。我们的神啊，现在求你垂听你仆人的祈祷恳求，为你自己的缘故，使你的脸像荒凉的圣所发光。我的神啊，求你侧耳而听，睁眼而看，眷顾我们那荒凉之地和称为
称为你名下的城。我们在你面前恳求，不是因自己的义，而是因你的丰盛怜悯。主啊，求你垂听；主啊，求你赦免；主啊，求你侧耳；求你实行。为你自己的缘故，不再延迟。我的神啊，因这城和这名都是称为你名下的。正道，今天正道的题目是但以理的呼求。我们请知美牧师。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想过去1个礼拜，全台湾都很嗨。好，对全台湾来说，一个大好的消息，就是台湾在世界12强棒球赛里面可以得到冠军。那在开赛之前呢，很多人都不看好台湾棒球能有怎样的表现，不只是我们自己国内，连国外的也不看好。那可是，一路过关斩将进入复赛，这个过程就跌破了许多人的眼镜。好，就开始有人说，写道歉信啊，怎样之类的。好，甚至呢，到最后还能跟日本来争夺冠军。然而，在那个争夺冠军的前夕，到底我们能赢日本得到冠军吗？这个梦想会不会太异想天开了一点？毕竟，根据过往的经验，在国际1级的赛事中，台湾已经有30年都没有赢过日本。30年，非常长的日子都没有赢过日本。球队在这个当下所能做的，就是借着赛前的情蒐到比赛当下的调整调度，并且就是每一个球员是专注处理好每一颗球，不被过去的经验困住，也不被球迷好那种，只要不要输得太难看就好了，我没有要求你太多，好。不要输得太难看，不要被这样子消极的心态困住。不久之前，我们才读过耶利米书，大家如果还有印象，当时我们在谈耶利米的祷告的时候，当耶利米的祷告那个时候呢，耶路撒冷还没有被摧毁，上帝愤怒的杯，上帝的审判还停留在门外。耶利米在看似完全没有希望，但是呢，又抱着一丝丝的期待下，他祈求上帝能将这杯挪去。毕竟根据耶利米过往的经验，以色列再不济，上帝总还是会拯救他们。所以在那个当下，耶利米希望上帝能够再一次赐下怜悯，收回他的怒气。就好像耶稣也祷告说：“主啊，父啊，若你愿意，求你将这个杯挪去。”如今我们从耶利米书进到但以理书，旧约时期以色列民族所仅存的那一丝丝希望已经破灭，上帝愤怒的杯已经倾泻在这群顽梗悖逆的以色列人身上，上帝的怜悯暂时退场，公义的上帝开始执行以色列民应当得到的惩罚。包括但以理在内的一群有为的青年，全数都被掳到巴比伦，成为次等公民，供人使唤，还要提供 VIP 的服务。我们看今天的经文16、17节，16、17节，我们一起来读，请。主啊，求你按你丰盛的公义，使你的怒气和愤怒转离你的城耶路撒冷，就是你的圣山。因我们的罪恶和我们祖先的罪孽，耶路撒冷和你的子民被四围的人羞辱。我们的神啊，现在求你垂听你仆人的祈祷恳求，为你自己的缘故，使你的脸像荒凉的圣所发光。今天的经文记载在第9章，其实整个但以理的第9章很大的篇幅都是但以理向上帝的呼求，向上帝的祷告。或许有人会很匪夷所思，就是已经被掳到，在这个时候的但以理，他已经被掳到巴比伦有几十年的时间喽。他日子过得还算可以啦，毕竟有的时候呢，巴比伦的君王还蛮看重他的。那么这样子的但以理，为何又突然向上帝这样子做这样子的呼求呢？原来但以理他从先知耶利米所记载的书上得知，耶路撒冷会荒废70年，
意思是说，耶路撒冷荒废就是70年而已，之后就不会继续再荒废。好，所以但以理呢，算算日子，掐指一算，这个70年时间好像也差不多快到了。问题是跟他一样，这一群被掳到巴比伦的人，他们愿意回去耶路撒冷重建圣殿吗？就算他们有人愿意回去，他们真的能突破万难重建圣殿吗？但以理相当的忧心啊，他相当的忧心，他内心的希望极其渺茫。因为即使被掳的人愿意回到耶路撒冷重建圣殿，但是在未来等着上帝子民的是一个接着一个的帝国兴起，这一些帝国将会对其他的民族施行更加残暴的碾压。而这些不堪的情况，这些未来的这些景况，但以理怎么知道？因为但以理他做异梦，在梦中上帝让他看到异象，所以未来关乎未来那一切非常残忍、暴力、不堪的事，上帝都已经清清楚楚的呈现在但以理的梦境当中。但以理他就好像真实经历过那一些事一样。梦醒之后的但以理，他全身无力，冷汗直流。他扪心自问：好啦，就算有上帝的子民愿意回去重建耶路撒冷，这些子民他们承受得住吗？他们承受得住帝国的碾压吗？因为根据过往的经验，但以理完全没有盼望的本钱啊。他完全没有盼望的本钱，在那个当下，他所能做的就是披麻蒙灰、禁食祷告而已。不知道大家是否曾经经历过那种除了祷告，好像什么事都不能做，或者是即使祷告了，但是眼前的事实摆在那里，我这个祷告其实祷告的有点心虚啊，因为我真的不觉得祷告有用的这样子的情形。耶稣不是我们最好的朋友吗？这位最好的朋友在我们处于危难的时候，他跑哪去了？我们这么恳切的祈祷，怎么这么恳切的呼求，上帝的怜悯真的不再为我们保留吗？今天是代降第一主日，也是每年教会节期的开始。在2000多年前，我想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容许一位母亲未婚怀孕，更何况她还不算是母亲，就是一个未婚妇人未婚怀孕这件事。也没有人会期待一个出生在又脏又臭马槽的婴儿，更没有人会去关注一个在非常偏乡拿撒勒，然后又成长在一个非常贫穷木匠的家里的一个孩子。当时完全没有人会期待这样子的一个弥赛亚降临。那么如今在21世纪的现在，在21世纪的代降节，我们又期待的基督将如何降临呢？这不被人看好，也不被人期待的耶稣，就这样借着童女玛利亚怀孕，闯进了一个与他完全不相容的世界。一个圣洁的圣子耶稣闯进了一个充满黑暗污秽的这样人类的世界，他闯进了人类的历史，介入我们的生活。问题是，当他站在我们的心门外叩门的时候，我们是否愿意开个门？是否愿意让他进来，接纳他要对我们所说的话？牧师举个例来讲，刚才一开始讲到世界12强冠军赛，这个12强冠军赛虽然已经过去1个礼拜，但是它的热度却仍未消减。其中有一篇关于台湾之光王建民的报道。王建民，我想应该大家都听过这一号人物。王建民过去在他最巅峰，让他在美国职棒大联盟在投手球在洋基队的那个时候，这是他的人生在棒球历史上，在他人生历史上是一个非常巅峰的时期。好像他有19单季，有19胜，对不对？是他最亮眼的这个数字，也没有多少人可以超过。有人超越吗？因为他跌倒受伤，我就不太关注了。
好，就应该没有多少人能够超越。好，但是呢，他有一次不小心就跑垒受伤了嘛，这让许多人扼腕啊。有多少球迷心碎啊？怎么这么可惜？从他受伤之后，失败这件事情就成为他人生中的常态。失败这件事情成为他人生中的常态。如果王建民或是他的家人亲友有人是基督徒，那么如果今天我是王建民的家人，或者是我是他的朋友，我一定会祷告主啊主啊，你要医治他，你要恢复他，不只是要医治他，而且你要恢复他，让他重新站上美国职棒大联盟的投手丘，而且呢，不只是站上投手丘而已，还要重新登上那个可以单季19胜的这样子的荣耀，甚至于可以突破到20胜等等之类的。然后呢，这样子才能为主做见证。各位基督徒，这样的祷告 O 不 OK？ 还蛮 OK 的啊。如果是我也会这样祷告啊。主啊，你要医治他，让他得胜，让他回到他过去那样子的荣光里，然后呢，让他为主做见证。好，让他知道他能重返大联盟投手丘，然后再拿到单季19胜，都是主你保守他，你看顾他，你带领他的。这样子的祷告其实蛮常发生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不是吗？我不晓得大家怎么样，但是至少牧师有做过类似这样子的祷告。我想这是我们在祷告的时候的一个期盼。但是我们都知道，热爱棒球并且有持续关注王建民动态的人都知道，重返大联盟投手丘的过程相当的艰辛啊！不只是复健的过程艰辛，然后复健到一个程度，他可以再一次，他那时候在小联盟或在其他的周边的一些例行赛等等的，他不是那么顺利的。他一再的经历失败，一再让喜爱他的球迷鼓起希望，然后呢又跌落失望。最终他虽然有再回到投手丘，但是已经不是过去那个非常让打者头痛的王建民。他已经不再是那个让打者头痛的王建民。然后过没多久，就似乎再也在整个媒体好像似乎就再也没有他的消息。牧师在强调，如果他或者是他的家人是基督徒，我想他们的心中一定有许多过不去的地方。上帝，你到底是在演哪一出？为何让他站上了巅峰，成为台湾之光，受到万人的瞩目？让我们台湾整个都发光，每一个全台湾的人都觉得与有荣焉呐。可是为什么1季2季的球赛之后，就让他跌落万丈深渊？为什么？为什么上帝没有垂听我们的祷告，医治他、恢复他，让他在重返投手丘的时候，可以继续的一路向前，一路向上？为何上帝没有按着王建民所下的苦功，他所下的各种努力来回报他呢？弟兄姐妹，我们是否常发现，其实我们的祷告，很多时候，其实我们在祷告的时候，我们的心里的剧本都已经写好了。有的时候，当我们在祷告的那个当下，我们心里的剧本其实已经写好了。也因此，很多时候我们的祷告充其量就只是在自我安慰而已，只是为求个心安。我们早就有了那个蓝图，我们早就写好了我们的人生的剧本。反正上帝，你就是听嘛，你就是照做就对了，这样我们才能为你做见证啊！不然我们这样祷告多那个啊，别人听我们祷告说主啊主啊，你要怎样怎样怎样，结果后来没有啊，你们的上帝也不过如此而已啊，那我们怎么做见证呢？我们完全不想采纳新的剧本，我们完全不想接受新的剧情发展。耶稣站在我们的心门外，拼命的在敲门，拼命的在敲门，但是我们这样好像是开了勿扰模式一样。这个勿扰模式真的曾经让牧师真的蛮头痛的，因为有的时候呢，牧师有一些紧急的事情想要
请子爱啊，或者是子瑜啊，他们帮忙开门嘛，因为有时候牧师不在。那比如说有团契聚会的时候，或临时有怎样的，我们说，然后我们人又不在外面，但是我们知道有人在，比如说在教会楼下门口在等，我们就赖他们嘛。你们不是在家吗？来，他们都不回完全不回。我们在外面真的急死了，又急又气。好，但是呢，后来才知道说，原来还有勿扰模式这个东西，真的是好吧。好，那或者是戴着降噪耳机啊，完全隔绝，完全隔绝。很多时候，耶稣站在我们的心门外拼命的敲门，但是我们就已经开了勿扰模式，或是戴上降噪耳机，我们根本就没有打算让耶稣进到我们的心里。我们当然也听不见他要对我们说什么。我们这个圣灵的殿，我们这个圣殿始终荒废，一直荒废在那里。我们这个圣灵的殿里面始终只有自我的人生剧本，完全没有真理。我们不愿意让真理的圣灵进来，然后当然就无法在上帝所喜悦的道路上。那群国破家亡的以色列人就是如此，但以理都看在眼里啊！你们过去这些人啊，那些先知怎么讲，你们就是不听。但以理都看在眼里啊。有些人总是要等到无法挽回的事发生才醒悟过来，然后又开始悔恨，早知如此，何必当初啊！千金难买早知道，早知如此，何必当初？在这个应该可以拥有盼望，但以理好不容易从先知耶利米的书中知道说，圣殿只会荒废70年了，之后就是开始会有一些复兴的浪潮出来。但以理是可以有盼望的，但是呢，他内心又觉得现实让他觉得没有什么盼望了。所以呢，但以理他除了祷告呼求，他实在不知道他还能再做些什么。我们来看18、19节。经文18、19节，我们一起来读，请。我的神啊，求你侧耳听，睁眼而看，眷顾我们那荒凉之地和称为你名下的城。我们在你面前恳求，不是因自己的义，而是因你丰富的怜悯。主啊，求你垂听；主啊，求你赦免；主啊，求你侧耳，求你实行。为你自己的缘故，不要延迟。我的神啊，因这城和这名都是称为你名下的。我们在看圣经的时候，我们要进入那样子的情境里，我们要进入但以理的心中，因为其实这个经文是活的，上帝的话始终是活的，他一直在跟我们的心产生一个共鸣。面对公义，面对上帝公义的审判，但以理唯一能做的，他不是替自己辩驳，不是说我都没有像那些人这样子为什么我今天还落了这个下场？我很倒霉耶！我跟着这一群人，他没有替自己辩驳，而是悔改认罪。但以理他确实是这么样的无辜，完全被拖累，但他不会一直执着于自己的情绪跟感受，他不会一直执着于万人皆醉我独醒，然后来埋怨上帝，你怎么这么不公平？他知道一个信仰群体是同一个身体，是不可分割的存在。即使他能做到独善其身，他也必须会与这个信仰群体荣辱与共，概括承受。摩西是如此，耶利米是如此，但以理更是如此。所以如今但以理要抓住的是上帝的应许，而不是被过去的经验捆绑住。在但以理的呼求当中，在这样子的呼求当中，在整个第9章的呼求里面，他在祷告的时候，他打开了他的心门。他不再把自己屏蔽在那个自怨自艾的困境里，他不再他把勿扰模式解除，也把降噪耳机拿掉。他看见了上帝的荣光，他看见了上帝的怜悯，
他知道上帝必会在公义审判之余再次赐下怜悯。但以理他相信上帝的怜悯仍然为他的子民保留，因为上帝不会违背自己所立的约定，上帝不会违背他自己所当得的荣耀。但以理他相信上帝公义的审判不是为了要报复，不是为了要把我们从他的身旁推开，不是要让我们被世界无情的践踏跟碾压，而是为了让我们可以更深的信靠他。借着专心的信靠，我们才可以勇敢跨越我们自己过往的经验，勇敢的放手交托，不再执着于自己所想要的，而是单单期盼上帝的旨意能够成就。弟兄姐妹，如果上帝就是不按着我们心里的剧本走，如果上帝就是不想按照我们的剧本走，那我们是否有准备好要完全交托？我们是否愿意给耶稣开个门，让耶稣进来到我们的心里？不要再把自己屏蔽在自己想要的世界，不要再任由自己负面的情绪无限的扩张，不要再把耶稣挡在门外。上帝的怜悯始终都为我们保留，耶稣他也始终站在门外，不断的向我们叩门。耶稣借着诗歌向我们叩门，借着上帝的话，借着在圣灵里的团契，借着各种机会，他不断的在向我们叩门，他不断的在敲门。或许耶稣在敲门的时机，并不是我们我们所期待的那个时机，但是一定是在我们最需要的那个时刻。早知如此，何必当初？我想是许多信仰团体在面对困境的时候的懊悔。我们人本来就是有限的，我们本来就无法像上帝一样洞察过去的未来的一切。我们无法去，我们常常都是结果论，从结果往回看啊，应该怎样怎样，应该怎样怎样啊，我们就是人嘛，我们没有办法洞察未来会发生的一切。而上帝呢，也不尽然会把那个异象跟异梦放在我们的脑海里，即便他放进来了，或许我们醒了也不知道那个是怎么一回事。我们本来就不是上帝，我们就是人而已，我们没有办法像上帝可以预测未来，所以我们当然很难可以做出任何完美的决定。我们所能做的，就是在祷告当中降服，承认自己的有限。早知如此，何必当初？相信王建民也曾经这么想过。我想有许多人在他们的悔恨当中，已经靠着上帝的怜悯，从自责的深渊里爬了出来。王建民就是如此啊，他愿意顺服上帝给他的人生剧本。我们不要以为上帝的人生剧本只有给基督徒哦，全世界的人都在上帝的看顾底下，都在上帝的护佑里面。王建民他愿意顺服上帝给他的人生剧本，也因此在如今，因着他一次又一次的失败，才成就了台湾棒球能够在时隔30年以后的今日，再一次的战胜日本。有一句话说，失败为成功之母。如果今天王建民不是经历过那么多次的失败，他或许他没有办法来帮助我们台湾的这些投手如何来调整出一个正确的心态，而这个胜利永远不会被人遗忘，这就是上帝的剧本。但是在王建民受苦的那几年，不知道
没有任何一个人知道，原来这才是上帝的剧本。弟兄姐妹，我们难免会自责，难免会后悔我们过去当初所做的决定，我们难免会不满上帝给我们的人生剧本。但是我们不该一直让自己沉浸在负面的情绪，我们不该一直硬是要把自己的剧本推出去。就让一直站在门外敲门的耶稣进来吧。耶稣一直站在门外，让他进来吧。当他进来的时候，他会问我们一个问题，就像他问彼得一样。他会问我们说：“你爱我吗？”我们要知道，耶稣在问彼得这句话的时候，彼得他正落入那种非常自责、难耐，他非常后悔、痛悔的那样子一个情境当中。但是他愿意让耶稣进到他的心。当耶稣说：“你爱我吗？”彼得说：“主啊，我爱你。”耶稣会再一次的说：“你爱我吗？”彼得又说：“主，我爱你。”然后耶稣再一次的说：“你爱我吗？”并不是耶稣不确定彼得的回答，而是耶稣要让彼得知道，我就是这么的爱你。我要你相信，我爱你比所有你所能想象的更深。所以彼得最后，如果他会崩溃，他应该也崩溃了。他说：“主啊，你无所不知，你知道我爱你。”弟兄姐妹，主的救赎从来不会延迟。当耶稣走进彼得的心中，彼得就从他的悔恨与自责当中苏醒过来。今天我们在待降节的第一主日，我们要预备好我们自己的心。弟兄姐妹，如果你现在的心还是紧闭着，你还是不断沉湎在过去你那悔恨、自责，早知如此，何必当初的那样子的情绪里面，要知道耶稣已经站在你的门外，已经站很久了，也敲门敲很久了。赶快把我们的勿扰模式解除，赶快把我们的降噪耳机给拿掉。我们要去开门，让耶稣进来，让耶稣的爱，让耶稣的怜悯赶快进到我们的心中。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在呼召我的处。是的，主耶稣不断的在呼召我们，向我们的心门叩门。我们要愿主进来安慰怜悯我们，按着主的心意再次的使用我们。主啊，我们愿你来。主温柔的神灵，让我全心感受，渗透我的生命，赐下平静和安息。你是我心的满足，主慈爱的真理，主慈爱的真理，你荣光照向我，包围我的身体，赐下平静和安息，让我感受你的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时，依然扬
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主耶稣，我们爱你。主耶稣，你知道我们爱你。主慈爱的真理，你荣光照向我，包围我的身体，赐下平静和安息，让我感受你的爱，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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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我行走时成为我的道路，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就在这里献上敬拜。在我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就在这里献上敬拜。在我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都在这里献上敬拜。在我行走时成为我道路，或者是成为我生命，都在这里献上敬拜。在呼召我之处，我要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在呼召我之处，在呼召我之处，献上敬拜，无论遭遇何事，依然扬声歌唱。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父神，你知道我们曾经所经历的伤痛，你知道我们曾经所经历的那一些悔恨，主你都知道。主，因为你知道，所以你的怜悯必为我们保留。主，你的慈爱时常围绕。主，你的恩典就像四面的盾牌围绕着我们。主，我们感谢你，在我们内心过去有悔恨的这样的时刻，主，我们感谢有你的爱深深的安慰怜悯我们的心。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怜悯慈爱、圣灵的扶持保守与安慰与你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唱我最后一首歌。的话语是我生命的救恩，你的双手扶持软弱，是我刚强。你是道路、真理、生命，是我们永活的见证。
布哈利路亚，